白露，许久不见。当你看到信的时候，我已经离开了。很感谢当初与你的相遇。你的家乡很美。在这一年的时间里，我治愈了浮躁，收获了美食与画作。在这里，我每日采风劳作，与小动物为伴，把日子过成了诗歌。现在，我要去远方，寻找更遥远的风景，用我的画笔去记录下更多的美景与烟火气。待我们再相聚，我会提着画卷归来。希望你在这里能找回属于自己内心的宁静，也希望这里可以迎接更多像你我一样需要被聆听和治愈的路人。想念你的许露。